掌声请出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小倪22岁，来自安徽，是一名实习老师。女嘉宾小杨24岁，同样来自安徽，也是一名实习老师。有请。欢迎两位哈。实习老师。对，实习老师。啊，教舞蹈是吗？对，是。啊，都是学舞蹈的。对。啊，艺考的时候认识的。我艺考的时候他已经上大学了，她是我师姐嘛。师姐。对，然后就认识的。啊，师姐怎么会对师弟下了手呢？师姐。其实那个时候，因为我艺考的路上遇到了很多一些矛盾和挫折，完了他都给我很耐心的给我解决，帮助我，完了在我学文化的时候还鼓励我，后来我就报了他那所大学，完了就在一块上学嘛，就这样。实际等于算半个老师。算是吧。就师姐兼老师啊，后来就为了他去了他们学校了，是吧？对，是。明白了。这个一个说暴脾气，一个说拖延症啊，谁先倾诉一下呢？我先来吧。首先，就说前一段时间吧，他不刚毕业嘛，对不对？完了他想找工作，他非得去什么北上广找什么好一点的工作，完了一年要挣个180万的。他怎么着呢？他是那个一些聊天软件上认识的朋友，完了给他说上海多么多么好，来这边待遇怎么怎么样。完了，我说那网上的人认识的都不可信，对不对？你又对他不知根不知底的，完了你这样去，是不是不太好？完了我这样心平气和的给他分析，他特不乐意，他就说我想做什么你不支持我，完了就冲我发脾气，说我不理解他，是为此而争吵了。对，他就给我发脾气，那我心里我也很憋屈嘛。这很正常，遇事儿有冲突是吧？脾气大吗？他脾气老大了，完了我说的不合他心意，他就冲我就凶我。那是因为你说的不对呀，我才会冲你呀。那我不都心平气和的，我都给你分析的挺好。那你的态度要是不上来，你觉得我就会上来吗？那不都是你先凶的我，你对我发脾气吗？那你这样说都是我的不对了，你就没有一点错了。是你不对在先啊，完了又不是我说对你发脾气，是不是？那我刚毕业，我肯定想出去闯一闯呀。这你想出去闯，我又没说不支持你，但关键是你是网上聊天那些软件认识的人，能信吗？你又不知道他干嘛，你连见过他都没见过。那像你这样说，别人的话都不能信，只能相信你一个人喽。我没这样说，你看他就这样给我抵起来了，完了他就对我发脾气。嗨，就这个啊。这很正常啊，所有的年轻情侣大概遇到这种事儿的时候都会争吵。不仅这个，你别往心里去。平时他像这样的小事老多了。再举一个例子。就前也没几天吧，我俩一块吃饭嘛，那我上午练完舞，练了一上午了，他在那个看书，完了他说饿了，我说那一块吃饭。打完饭我先打完，我已经坐在那个一条长桌，我一坐中间了。我已经吃上了，完了他打完过来，他说不行，我非得坐在外面，我喜欢坐外面，我习惯了坐外面，你就得给我坐外面。平常吃饭是我比较喜欢坐外面啊，你不都依着我吗？那你干嘛那一次非要不依着我呢？我当时练舞，我练一上午了，对不对？我好累了，而且我当时我已经开始吃饭了。那你练舞了，我也饿着肚子在等着你呀。那是啊，当时我说那行吧，那我就低个头吧，我就把盘子是不是我推到外面去了。那你那是推吗？你明明就在摔盘子，汤都出来了。那个桌子它不平，完了我推一下那个盘子就有一点汤洒出来，他非得说我摔盘子拍桌子。后来推过去我就坐下了嘛，他也坐下了，完了他就说我不吃，就这样。本来就是啊，你态度已经很不好了，你觉得我能吃得下吗？吃没吃？我没有吃，他吃了，我走了。你走了？对。后来呢？我拉着他嘛，我说你吃吧，他说我就不吃，我说那不吃我吃，完了他啪一拍桌子，他拿着那个校园卡就走了。他说你走就走吧，但是我吃我就。他连追都没追我，还说我脾气大。那我后来我不有想着你饿，我又给你打包，我又给你送一份过去了吗？你给我送过去的时候一句话都没说，把那东西一放你就掉头就走。那完了你对我发脾气，我还得去又给你打饭，完了我还得哄着你，那谁来哄我呀？那你是男生，让着女生一点怎么了吗？那我又不是没让你，那我还不给你送饭了，我还不考虑到你饿了吗？后来我已经想通了，我觉得好像后来想想，好像是做的有点不对。我说晚上那就心平气和谈一谈呗。等到晚上他已经练完舞了，然后我们一起去吃饭，我就跟他说讨论事情，他一直不耐烦，还说我脾气大。当时我心里我还憋着气呢，你心里想通了，我还没想通呢。那你不能大气一点吗？大度一点怎么了吗？晚上他更严重，
你知道吗？他特别过分，3番5次的触碰我的底线啊！我你什么底线？我很气愤，当时他不是让我考那个教师资格证吗？啊！那我说我以后搞培训，我又不去学校里面当老师，完了他非得让我考，我就说我不想考。那你不想考，你跟我说啊，当时我要给你报的时候，你就说啊，那你就报呗，报了我就考呗，那钱都花了也报了，你又不愿意考，你怪我了。考了1次嘛，完我裸考就过了1门，我一点信心都没有，我就不想考。完了聊着聊着就起了点小争执，完了他一别过去，不合适就分呗，就分手呗。我最接受不了的就是别人跟我说分手。我说2个人在一起是不是很不容易，对不对？也是。那我不是被你气的吗？那不气我哪会说那样的话吗？那我给你强调几次了，完了你3番5次触碰我的底线，我都原谅你了，你我也没有经常说，我知道那是你底线，我没有说经常说那个。那一点小事你还说？那我脾气上来了，那我气来了，我哪有不说啊？我心里都憋死了。他脾气上来，什么都敢说，就凶我骂我，完了什么都说。然后当时说了吧，我一下气上心头，掉头我就走了。完了我到我宿舍的路上，他给我发一条信息。你也知道你是掉头就走了，根本就没有。完了你触碰我底线了，那我还在那哄着你吗？是不是？每个人都有底线，我也跟你说过。分没分？分没分？分没分？完了他在路上给我发信息。分没分？没有嘛？说明还是没底线嘛。不是那较什么劲呢你？原谅他嘛。路上发的什么呀？他给我说。你再不过来，我就真的走了。他说我还在这儿等你，你不过来，咱俩就真拜拜了。完了，我说那行吧，我说男生我就服个软嘛，那怎么样呢，是吧？完了我就去找他。我哄他不行，他不走。完了我就强行抱他。他又在地上打滚，又这样又那样。打是打滚了呀。那他就死活不走，我抱起来，他还往地上挣脱。完了他就赖在那个地上，他腿一盘，他就坐那，他就不走了。还盘腿坐啊？这地上有什么？我都哄了10多分钟，完了他就是不走。那我当时给我气得不行了，我又走了。又走了。然后他又走了，我拉他一次，然后你没有，你当时没拉我。拉过好吗？你当时说的是，我说你到底走不走？完了他说你走吧，我认识回宿舍的路，我就2分钟就到了，你走吧，我不用你管。我当时给我气的我就不行了，然后我就。他学的是钟摆舞吗？为什么他每次吵架都是这样？就是他就这样，他就不看着我转到这边来跟他说，他就别到那边；我转到这边来，他就别到那边。好完了到宿舍之后嘛，他又给我发条语音。他说这是我最后一次等你，你再不来，我俩你就真没戏了。不来就是嘛，我在那楼下一个人等了那么久。那他拉你，你为什么不起呢？那我那时候都已经被他弄哭了好久了，我觉得你凭什么让我哭那么久，然后你哄我就得走。那我都哄你那么久了，完了还你错了。后来又去了吗？后来我又去了嘛。去了之后呢？去了，哄一会儿就走了呗。好了你说他拖延症是吧？对。你说说吧就是平常吧，就有时候让他去干一件事，就是答应我的事，他老是拖，他能一件小事拖10几天啊，20多天啊，比如呢？他就是做不到。就是有一天答应我要陪我去逛街买一双鞋嘛，然后他前天晚上他还非要跟他朋友去上网，你知道吗？他上网就上网呗，他还非要上通宵，上完通宵第2天给他打电话，怎么打都打不醒，你知道吗？打到下午了，打了10多个电话。他才接。我说我们下午去逛街也一样，完了他非得就不愿意。那你答应不了，你就不要说第2天去逛街。那你不能为了我把那些事都推了吗？那我家里的朋友完了我都完了。那你家里的朋友，那你平常陪我的时间也不多呀。那不平时太忙了嘛。那你忙我不忙吗？就你一个人在忙吗？我都能抽出时间，你凭什么抽不出时间呢？就是玩了一晚上，打了个游戏嘛，不至于吧？不是，他总是这样，又不是说就一次吧，一次我也不会这样。再说一个。他是平常的话就是要答应我去带我旅游，你知道吗？他答应我，他做不到。他宁愿回家陪他家里那些朋友吧，他都不愿意带我出去。不是不知道，我周1到周6完了我得训练，我5点半训练到8点半，完了周6全天训练。那你那些行程难道我不知道吗？我又不是说跟你不是一个专业的。又是带艺考生，又是带健身房的，那完了我就。你总有那么多理由，我就周日1天时间，完了周日1天能上哪去旅游啊？那你寒暑假呢？你不知道我干嘛吗？我不都带艺考生了吗？我不都带高中生了吗？那这样你说的就是你一点时间都没有了呀？那你没有，你凭什么？你为什么之前要跟我说，那我们暑假或者寒假出去玩呢？你为什么要说这样的话，然后做不到呢？我说有时间就去，我又没规定哪个时间。那你就不要每次答应了我，然后就做不到。
就这点事儿啊？还有什么呀？没有，他平常喜欢养一些小宠物，然后之前我们就是因为暑假有事，然后就跟那些朋友啊就一起合租了嘛，然后他非要养那个小宠物，养就养吧。那天晚上很黑，大概夜里的时候，那天刮风下雨，他就把那个小猫放在家里面了，然后我半夜上厕所，外面一脚踩到那上面去了。又刮风又下大雨的，那个小猫在外面它多可怜。完了平时那个小猫我就把它关在阳台上，我不让它进家门。你不也和小猫玩的挺好吗？对啊，我是在玩，我没说呀。我本来从小到大我就不怎么你不也挺喜欢它吗？我就不喜欢小宠物，而且你知道我胆子很小的。那天晚上我都跟你说了，我说外面那么大雨，我说我把小猫放进来，你不也同意了吗？你那只是跟我说，没有跟我说啊，我可不可以让它进来？你当时你也同意了，你说那行吧，就放它进来吧。完了那个小猫它怕冷嘛，它就睡在那个踩脚垫上，晚上它去上厕所它又不开灯，完了它一脚踩在那个小猫身，那小猫都踩，我估计都踩废了都。那你怎么不说我被吓得全身哆嗦了呢？那后来我不把它送走了吗？你送走了，你当时送了吗？你拖了好久才把它送走的，而且那天晚上你还怪我，还对我发脾气。那是你对我发脾气，我发的我都不行了，我怎么哄都不行。他那天晚上他这样就踩到那个小猫，他就吓得又哭又打，那个枕头难道不是吗？那半夜我踩到一个东西，而且很软，我也不知道它是什么东西，那是个女生都会害怕呀。那这不是你的责任吗？完了他就这样，他就怪我，他就非得怪我说我养小猫。那天晚上我实在被他折腾的没辙了，我说行，我一早就送走。你送了吗？你没有送。那我后来我还不送走了吗？我不得给他送个好人家啊？那你跟他过得了，你照顾他一辈子的了。那猫送走了吗？送走了。到了很久，过了好几个月他才送走的。送走了吗？就过了2个月。送走了。那他怎么跟他过一辈子呢？反正他喜欢养小动物。他去哪儿找他呢？他就我就是觉得吧，2个人在一起不容易，所以我想不容易好好过呗。我就想来解决一下问题。他这个虽然说不是什么大问题，但在生活中就很影响生活质量，就是心情。他就有事没事就对我发脾气。那我不应该2个人在一起。以前对他发脾气吗？没有吧？没有，总发还没有。总发？那你还不是跟他好了2年多吗？那我让着他嘛，我说男生。你让着我，你觉得2年多的时间我一直发脾气，你能让得了吗？一开始挺好，完了到后来就越来越严重，就变本加厉。那像你这样说，我都成了一个不可理喻的女朋友了。他就是最近刚毕业嘛，各种压力，又要什么论文。那你知道我有压力，那你就让着我点，我怎么了？有压力，你完了你也不能那样对我发脾气啊！完了我又不是你出气筒，你好好跟我倾诉不行吗？那你是我男朋友呀。我是你男朋友，我就活该来受气。是，一般都是这样的。他也不可能冲别人发这个脾气，是不是姑娘？对啊。心里就这么想的是吧？是。然后你的想法是，你看这个男人真是不体贴，对不对？对，他一点不体贴，而且平常都是我感觉有时候给我的感觉就是我在照顾弟弟一样的。对，你是因为毕竟比他稍微大一点嘛。就当弟弟照顾呗。可是这样会很累啊。就是人家也不想累了，交给你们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们2个生活中就天天这么吵吗？很多时候是吧？累不累啊，姑娘？累。你累吗？我觉得，其实他跟我想法不一样，脾气上去了他就下不来。完了，我当时可能我俩吵完了，当时我一冷静，我说吵完了2人在一起真不容易，我说那就和下来吧。完了他就不愿意。我可不觉得你冷静啊，你今天在场上比他还激动。因为我爆发了。爆发了。总爆发。其实我听来，你们之间2个人共同存在的问题是一模一样的问题，情绪管理的问题，就是一旦出现了问题，都不管不顾的发脾气。其实有时候我们说，生活中遇到了这样那样的难题或者不愉快的时候，完全可以通过我们自己的情绪调节，把大事儿变小，小事儿变了。你们俩是小事儿变大，大事儿那就更是呈火山爆发一样的形式了。这个情绪管理不仅仅是在恋爱中是必须的一课，其实以后你要面对生活、面对工作，如果情绪管理不好，你在工作岗位上也会吃亏，在发展的道路上也会遇到更多的坎坷。所以我倒是真觉得你们2个在遇到问题的时候稍微分开一点，各自冷静一下。简单的方法，拿个小皮筋儿拴在手腕上，一想发火的时候崩自己一下。
然后你就知道其实情绪不好发脾气并解决不了问题，反而给自己带来更多的伤痛。两个人都是陷在情绪中，而不是感情真的出了多么大的问题。我倒是觉得你们之间就像那种欢喜小冤家一样，不吵好像还难受，越吵感情越好。那吵多了也累啊。对呀，所以就要情绪管理。以后再想生气的时候，我们自己心里数数数，冷静一下，因为情绪解决不了问题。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交流的方式。难道我们只有吵架才能是一种解决问题的交流方式吗？显然不是。所以回去看看书，调整调整这个状态，想想我们用什么样的方式更适合交流，更适合沟通。最好的方法是倾听，每个人有什么样的诉求去听，而不是急于去吵。我倒觉得问题不大，感情还是可以的，但把这2点解决了，希望你们能顺利的走下去。谢谢。好，谢谢严老师。男生刚才有一个口头语叫“我们在一起很不容易”，我们老这么吵，哎呀，分开呢又觉得我们在一起很不容易，好不容易在一起。但听着你们的问题呢，我总觉得你们在一起太容易了，容易到其实你们相处过程中没有遇到真正的问题，而一些鸡毛蒜皮在我们看起来这事儿也吵，一次吃饭不经意的这个挪下盘子，你觉得是摔了，然后就我不吃，然后再给你送饭你又不理，然后他走了，然后你要叫他回来，反复几次，这种事儿也值得当事儿吗？它是问题吗？我觉得如果真是你们出现的问题就是你们当中现在缺少问题出现，缺少大的事情出现。有大的事情吧？因为之前有大的事情吗？有。你说了哪件是大的事儿？让我听听。是有，因为那件大事之后，我觉得让我尝试着去慢慢的，就是理解他，因为他本身他说我脾气臭，但我觉得他的脾气比我更臭，因为他总是对我吼，知道吗？那你能说是哪件大事吗？就是有一次吧，我刚谈恋爱不久，然后他对我发过一次很大的脾气。他对我吼，我爸爸从小到大也没那样对我吼过，我觉得这个男人好可怕的。然后他后来就跟我说，他说那是因为我在跟你争吵的时候，我脾气一下上来了，控制不住。然后就觉得后来他慢慢的给我解释通了，我就说那我就尝试着再去改善他一下他的毛病，他的脾气，然后我就慢慢的就容忍下来，然后之后他就慢慢的没有这么像以前那样那一次那样对我发脾气，后来我就忍了。所以他就改了是吗？他之后还那么发脾气吗？他对我发过，但是没有像那一次那么恐怖而已。那是吓着你了是吧？真的吓着我了，我从小到大没有那样别人那样对过我，我就觉得那一次我是过了很久很久以后，我才慢慢的把那件事给那你为什么慢慢不分开呢？如果真是不合适，为什么不分开呢？何必纠结？我觉得还是我回到我的论点，你们之间就缺少大事儿。共同面对一件大事儿，一个大的问题是到底是一起解决，共同去面对，还是说就因为这件问题就出现了，发现对方越来越多问题，然后分开？你们就缺少一些经历，你们的日子太单纯了，没有什么大的问题，你们在一起的太容易，你们只有一起经历过一些事情，才能发现真正对方的问题。我马上毕业，我先比他迈入社会，而且年龄比他大，所以很多时候我压力也挺大的。但是我觉得他没有说身为一个男朋友是那种时刻关心着我为我着想的一个男人。你当时就应该了解，从他第一次发脾气时你就知道他应该可能不是你想要的那种人。第二，他比你小，他还是处于学生时代的那种想法，你要求他什么呢？所以说他的问题到底是什么呀？先认清楚自己的问题好不好，然后再来抱怨，否则驴唇不对马嘴。就这样。好，谢谢徐总。吵，这个都吵，小事都吵，吵的都是小事，遇上大事了，其实反而还不吵。他是喜欢坐地上是吧？吵架的时候。吵架他就坐地上，就耍赖。我媳妇儿当年是喜欢抱电线杆子，然后在那个吃饭的时候就喜欢抱那个桌腿儿，说你怎么扯都扯不走，这都很正常。我们说再好的婚姻都会有几百次的争吵，几十次想要离婚的冲动，
以及数次想要掐死对方的感受，这都很正。但是吵架虽然是强化彼此的感受一种方式，但是有原则，人身攻击的话一定不能说。而且吵架其实是为了彼此了解对方，了解对方的底线，了解对方的秉性，形成一种默契。你要是说哪一对夫妻之间从来没红过脸，永远是微笑的看着对方，那一定是假婚姻，那不是真的婚姻。但问题是你们吵架的效率不是很高，你们没有形成一种彼此之间的一种默契。其实在性格磨合的时候是最痛苦的，就彼此都在试对方的底线的时候，那种情况之下确实像你所说的很影响生活质量。但是没有这样的鲜血淋漓，就不可能有之后的水乳交融了。很多夫妻或者是恋人就是在磨合的最痛苦的时候放手了，半途而废。你比如说你们之间没有形成一种什么默契呢？你比如说我跟我妻子之间就形成一种默契，比如说我们出去逛街，我们以前经常为一件事情争吵，就是如果他走在前面，就他看得入了迷了走在前面，我是无论如何会跟在他后面的，他也不用担心。但是如果我一旦看什么入了迷，我走到前面，我一转身他就不见了，他可能吵为这个事，我说凭什么你走前面我就会跟，你就不会找你呢？现在已经几乎养成了习惯，就是这个。我写我的一步，就是每当我特别想买一件我想买的东西的时候，无论如何他怎么不同意，怎么争吵，我都吃死了他一定会给我买。所以说当你们之间磨合的非常痛苦的时候，恰恰要磨合出效率来。就在某一件事情上一定是我妥协，不触及我的底线我一定会妥协。你比如说像吃饭这种事儿，他很讲究环境，他想坐哪儿，你再大的脾气你也依着他，这就是习惯，长久以来的习惯。而你也有你的习惯，他也会尊重你的习惯，这是彼此之间的一种心疼和感动。所以说吵架我觉得没有问题，只要第一不说太伤人的话，不说人身攻击的话，第二磨合出彼此的习惯和默契，第三小事吵，大事绝不吵，因为大事需要齐心协力。所以说生活就是汤汤水水加泪水，打情骂俏加拌嘴，很正常。但是记住这三点，我相信生活会变得越来越和谐。你比如说在这个场上他就帮你擦眼泪嘛，对不对？所以说服软没有问题，但不能缺失底线。撒娇没有问题，但是不能够不懂进退。就这样吧。谢谢老师。谢谢老师。争吵一定是一个情绪的宣泄。我听的时候，我想现场的很多这个年轻观众都在那儿乐。如果他们谈恋爱的话，一定也为这些破事儿争吵过不下千百回。争吵的时候也要学会倾听，就是我们争吵的时候，因为情绪上来是不会听的，所以就有老师说你们的效率不高。就争吵的时候不会倾听的话，我吵完之后，我一个人静的时候，我能不能重新倾听一次这个争吵？你们自己听一听彼此要什么。好的。比如说我很累，我希望坐在这儿，我在这个情绪表达的时候是我累了，你应该懂我，你能不能不折腾？男生不是说我一定非要坐这儿，男生的潜台词在我听来是我这么累，你怎么这么不懂事，你能疼我一下吗？是吧？女生同样是过去你可不这样，就吵起来了。所以倾听特别特别的重要。如果在当时情绪管理不住没关系，回头你们就推演一遍，最后你们想想对方在说什么，逐渐养成习惯，你就在争吵的过程当中，你就听到了对方真实的内心的时候，吵架对婚姻是有益处和有建设作用的。不吵其实挺难的，在我看来是最重要的。争吵不可怕，
好好的吧，会变成一对好舞者。希望你们生活的舞能跳得更好哈。我们一起进入那几天和古方红糖真情60秒。其实这2年多走下来，其实一路虽然说没有大的坎坷吧，但是就是这样生活中的磨砺也挺不容易的。2个人在一起，真的不是所有人都能在一起。其实你给我的感动也有，我希望咱们在以后的生活中，2个人的问题都能改一改。如果说还是像现在这样无休止的争吵，无休止的发脾气，我想有时候真的或许该看一看怎么办吧。所以我希望我们2个都能做出改变，但是做不出这改变还是要取决于你。跟你在一起的时候，确实有时候是姐姐对待弟弟一样。我想要的男朋友不是这样子的，我想要一个会照顾我的男朋友，而不是说每次我都得让着你。虽然说你有时候包容着我，但是我想时间到了，回去啊。早说呀，倾听吗？2个人可能都没在听。一开始大家觉得是小问题，最后这番表白倒给这段感情蒙上了一些阴影哦。来，2位请回吧，谢谢你们啊，请回。来，请关门。男生和女生在最后表白的时候，似乎又给这段感情蒙上了一层阴影。他们最终会如何选择？来看一看这对年轻人自己的选择吧。请开门。我就知道那是爱，不然一定会真的快。他心一定在，等爱一点都说出来。哦哦哦哦哦，快乐像来，有请我们的小话筒，有请。再拿戒指。谢谢。等着啊，等着牵手走。别着急，别着急，急什么呀？关键时刻你也不拖延嘛。验证。其实在一块儿真的不容易，你能留下来我也挺感动的。我就希望以后的路咱俩能一直走下去。在爱里等着你，为你疼惜。谢谢大家，谢谢各位老师能给我这个机会让我认识自己吧。谢谢各位老师，谢谢主持人。哎呦，你快抱你女朋友吧，你是真不会来事儿啊！抱会儿。不想确定日记，来唱幸福距离，来填满回忆，在爱里等着你，未来等着你。我这还有礼物呢啊，来。在爱里全是你。谢谢主持人。哎，你跟你舞伴跳舞的时候要听节奏吗？啊，我这个节奏一般都是卡不准，一般都是别人提醒我。是吧？是。哎呀，难怪呢。这么浪漫的时候，你不跟他说情话，你说谢谢各位老师。你想他心里怎么想？慢慢成长吧啊，带着他走吧。谢谢你们，请回。